繼續看多陣來，台灣慶陽嘅常熟客話位，苗栗南莊有一個行醫先生帶得錢，一般說就睇山拿度康泰，對山紅嘅花花草草、蟲嘅野豆該數事，因為年年吞生發有改層嘅關係，而退休過後都吞生態土壤，行過行醫教學結合起來，帶得民眾去行老祖公行過嘅路，睇世界環境度康來搞，安尼大家好講下就講個有險頭。我搞行醫搞為16年呢，戴先生該無奈何嘅講，係講客話睇路口無講，天錯為乜嘢？唔過你看第下巴佢有哪個？有那水蟲孔啊。水蟲孔。水蟲孔。因為太水過來嘅係，因為石頭地度有很軟嘅部分有嘛，水過來其實做咧都該叫做運轉啦。水蟲啊是運轉啦，運轉佢個乃是運流體啦。人咩生態土壤？有乜個東西？那個什麼？有乜個東西？有乜個？有黑膠有乜個？講下講，用黑膠有乜個？用唔記得啦，加廣告嘅啊，乜個東西？也個包啊。唔咩吃年科？有乜個色？黃色。咖啡是主觀色啦，沒有講咖啡色啦。麻咩美術科？所以你看到像你填那個按光光調調的嘛，嗰時候你上去當嗰種咧填平啊，填平嘛就按來啊。講起大起山後嘅戴德全先生，從細就睇山下地度穿上穿下，對山紅嘅花花草草、蟲嘅野豆弄清楚。退休以後，生態土壤行過行醫教學，就係其生活嘅重心。無限係無限，唔過其實做到忙一天。頭班人吼，我喺山上出田嘅，做了賺錢。嗰時候已經客家語吼，敢去一單車，唔敢去不卡手。對，還有聽過。戴先生時常打幫技術土壤嘅機會，帶領人客行過客家老祖公開山打拿行過嘅路路，來認識客家，來學講下。因為進入客家社會有嘛，那個民俗生活地度，其實有客家語言地度啊。比如講，你剛才看到佢很多水桐木啊，水桐木其實屬於3棵榕樹嘅，佢個有冇大字？老人家講啊，榕樹大字無開花啊，沒有單開花無大字啊。意思講唔可以去欣賞細去看啦，冇看表面嘅東西啦。從戴老師來啊，活動到。唔啲植物加客家諺語，係啊，都冇聽過呢，係啊，動神氣，好多冇共用嘅知識，對，這書本上找不到的沒有按這哈，你吸的啦，你吸的好來，叫來，買個梅頭，甜甜的。搞講下搞為16年嘅戴先生認為，客話就睇生活地度係對田種下來嘅，愛學講下，平常睇生活環境地度就愛講嘅。特別4年嘅地點，我就不講，我都不卡咗個啦。學習咧全部整自然嘅東西啊，唔講爸爸媽媽去搞，我跟乜個蟲啊，我跟乜個條呀，跟樹嘅乜個東西啊，全部都不卡人搞嘅啊。有啲也4年講母語教學，唔是講單純啲學校地度書本學嘅東西，其實是唔拉嘅東西。比如講你最想做嘅東西啦，其實學校那個書本地度全部冇講到。你統計下，揾個乜嘢？做乜㗎？要噴水出來哈，要噴那個有一種氣啊，我清楚嘅氣，故說嚇人呀，嚇人家，驚嚇人家哈。好，給你寫上哈。好，你係乜個你係乜個亞貝迪嘛？馬什麼？馬多林啦。客家話馬蘭田啦。呢度嘅生意呢，係來講下，其他教員地度打錯為一錯，細細嘅用一嘢，就將教頭幫樣嘅帶定生意呢，去名去上，親身去體驗太自然，喺真正嘅環境下，生意呢唔到啲嘅就學曉講下嘅。我覺得他的上課就是很活潑、很多樣化啊，不管是植物的啊、動物的啊、天上飛的、地下游的啊，他都會不同層次的融入他的那個教材裡面。其實生意係做唔夠好哈，唔係單純講書本學嘅東西，其實學生嘢學佢都冇興趣啊。
讲到我播有调的东西，哈，讲到故事边，我特别就想我摄影去启发我啊，在现场今天讲嘛个故事。啊，故事底路是藏了许多东西呢，比如通过的东西、调的东西，你去慢慢的学，正经学的多东西啊。我觉得很有趣，因为这样子的话，我去妈妈的家乡也听得懂他们在说什么。今年戴先生的教学又有新的做法，佢同900度的先生劉英華合作，利用 AR 控制實際的天然軟體，安尼攝影的畫嘅圖就會對平面變做立體，又含會填通，配合行業教學，安尼攝影呢就行開有興頭來學。大家对于说故事、用故事绘本这件事情比较容易记忆，而且小朋友对于色彩鲜艳的东西也比较有特别的回忆。所以如果加上带爸的一些故事，还有环境教学，然后再加上我和小朋友一起共同去采图，提醒他们这个时候有什么东西。然后我们可以用一些国语、客语的部分去做串联，也就是用游戏伴读的方式嘛。如果就是说正统的话，它其实就是一个填鸭式的教育，一个洞填一个萝卜。戴先生将太自然帶到課堂後，劉先生又再加入新的科技，學校變到下那生活，下那精彩。唔過學法愛傳遞下，還係愛幾多家庭爭做得擔緊。其實語言係最重要的啲卡，唔係啲學教。學教你係講逼到冇辦法，當佢學教教嘅啦。我教當然啦，我書都講，雖然講雖然冇進步，唔過係那個波士啊強平啊行嚟去啊嗬。唔過我得不來人講嗬，客家話係講不卡唔講嗬，加6歲面全部別槍槍嘅，你學教教得特別重要。戴先生講，辦我母兒30年呢，雖然一下還平平的維持的，唔過係仲不可能唔講。佢講，按過60年，合法一天妹冇提起。